大家可能都被常识误导了。小邓，快说台词啊！今天我要讲的是阻碍人类长生的元凶——氧气。这是什么狗屁言论？不是教坏小孩子吗？就是，说的跟真的一样。哼，疯了吧？这人这也叫科普？你又在和电视较劲啊？他在胡说什么？台里的名声要毁了！主将，你在？在远古的地球上是没有氧气的，那时候的生物被统称为厌氧微生物，寿命从几百到上百万年不等。直到大氧化事件，厌氧物种纷纷灭绝，也就是所谓的末法时代。这也让当时的古老文明意识到了氧气是有害的，使得他们如同仙人般的生命被急剧缩短，灾难也随之而来。这个以后再讲。现在我来带大家做一个实验。这种细胞死亡的现象叫氧自由基，也就是新陈代谢。可在氧气还未出现的远古时代，生物的代谢其实是极其缓慢的，它们从幼年直到成年至少要花费上百年的时间。然而人类却仅只需要18年。苹果变黑，金属生锈，人类衰老，无论是谁都逃不过被氧化的命运。不过相比较动物而言，植物却可以通过少量摄入氧气的方式抵抗氧化，这也解释了有些植被可以存活上千年之久。所以根据人类生长规律和基因特性，如果能够避免氧气带来的负面影响，人类甚至有可能活到1000岁。爸爸妈妈，为什么这位叔叔和老师说的不一样呢？这个嘛，根据国际上的权威机构预测，人是可以活到200岁以上，可这1000岁呢？这个小伙子有点意思。台长，收视率暴涨，省台领导打电话来表扬了，市台热线都点名要找邓长江。好，叫邓长江准备一下，把热线接进去。晚间新闻的时间往后推。主持人您好，对于您氧气有毒的言论，我有个疑问。在玄武纪之前的地球上的生物少得可怜，正是氧气出现后才有了大繁荣。那你是怎么看待这一点的呢？繁荣吗？那只是因为他们舍弃了自由与永生，变成了依赖空气疯狂繁殖的低等物种。你说什么？老黎，先别走，今晚新闻要缩短，邓长江的节目要延长。什么？我做了10年新闻，从未中断过。你让我给一个讲故事的让路，不可能。我是考古系的，我想知道在寒武纪之前的无氧环境中，生物的寿命具体是多少？它们又是如何进行无氧呼吸的？先说你的第一个问题，代谢率导致的能量消耗和寿命损失。我们人类在氧气环境下，基础代谢率大约为 15%， 而寒武纪时期的海绵动物，经测定其代谢率仅为 1.2%。如果现在人类平均能活到80岁，那么它至少可以活960年。只差了20年。他说的是真的。现在请大家看我手里的这本书，而这里就藏着第2个问题的答案：远古生物无氧呼吸的秘密。它不仅仅只是一部神话故事，更是远古人类留下的科技文献。其中《山海经》中曾经提到，一种兽叫獾，无口无鼻，不食不吸。而现代科学家在南极发现的厌氧细菌，特性与它完全一致。那么好，时间有限，我们来接通第3位观众的来电。您好，请讲。我就一个问题，那如果我不吸氧了，是不是可以活1000岁？很遗憾地说，并不能。我们这代人想摆脱氧气已经很难了，但我们可以通过方法，让我们的后代逐步脱离对氧气的依赖。邓老师，难道我们没办法直接脱离氧气吗？很多事情不是一代人就能够完成的，要相信生生不息，自有后来人。最后我要说的是，高温状态下，氧化过程会成百上千倍的加速。假如当初投放氧气的那个文明，有一天要是把整颗星球点燃的话，结果将会怎样呢？好了，又到了和大家说再见的时候了。不要啊，主持人！哎呀，再多讲一点啊！刚听出味来，真是的。什么？夜宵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就给我看这个。我是主持人李月。起立，老师好。
同学们好，请坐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阳光、空气、水是我们赖以生存的3大要素。大家一定要记牢哦。老师，我有个问题。徐小笑同学，你有什么问题啊？老师，你骗人！电视里的大哥哥说了，氧气是毒药，会害死我们。我不想只活几十岁。老师，快给我们解药，我们要活1000岁啊！老师也想活1000岁啊！今天的课就先上到这儿，下课。全市的学校都传开了，这算什么事儿啊？今晚我倒要看看他还能说出什么来。恭喜宿主，首战告捷，推演功能已开启。这些亿万年前的抗争史终于能还原了。好的，你要在家开直播没问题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人数必须突破10万加。信号连接已就位。字幕实时更新已就位，通知邓长江随时可以开始直播。又要开始了。不知道今天这个小家伙还能带给我什么惊喜。氧气的毒性问题，从今天起，我们就要深入解读《山海经》。其实很多人都将《山海经》看成了一部神话故事，但如果我告诉你，它其实是一部远古文明对抗自然灾难的纪实文学呢？在氧气出现之后，地球还经历过多次针对文明的精准清洗。开始构建2.36亿年前的地球。那时候，地球生机勃勃，直到那场雨的到来。这场雨下了整整100万年。是卡密气红机事件，他连这个都知道，而且这生态复刻太精准了。大家应该也发现了，这场2.36亿年前的超级洪水，其实都记录在各个古老文明中。启动核心解析，向九州共工触怒天地，圣经耶和华惩罚罪人，苏美尔众神降灾。为什么全世界的文明都记载了同一个噩梦？爸爸，真的有人制造洪水想淹死我们祖先吗？这个明天你上学问问语文老师吧。哦，好。除了描述洪灾之外，每个传说都提到了一个共同的情节，即是由某一位至高或一群掌权之神决定发起的清洗行为，而目标直指人类本身。当然，他们并不是神，而是16亿年前到达我们星球进行基因实验，并促进了早期生命形态发展的外来文明。那么作为地球生物的起源者，为什么要对人类发起清洗行动呢？因为他们发现地球失控了，而地面的文明已经发现了他们的存在，并且发起了反抗。现在我们来还原一下，他们是如何制造的这场灭世大雨的。这是大陆板块分裂！2亿年前的造山运动，大陆板块被破坏后引起的火山喷发会持续释放二氧化碳，继而造成的温室效应不断蒸发海水。只要地壳运动不止，雨就永远不会停。这就是上苍之怒的物理学原理。外来文明想用这种方式摧毁我们，那我们抵挡住了吗？答案是抵挡住了，因为在那个至暗的时刻，我们自己的神明出现了。像诺亚方舟在飘荡，乌塔那匹兹母躲在高山，魔奴被大鱼拖走。面对洪水，其他文明都选择了逃跑，只求保存火种。只有九州文明
做出了截然不同的选择。天破了，我们就补天；地裂了，我们就填地。在这片土地上，人定胜天。现在请大家翻开《山海经》，其中写道：“4极沸，9州裂。”这里古人记载的很清楚，也可以再次证明裂开的从不是天，而是我们脚下的大地，并且传说中的女娲也不是单指某一个个体，它是一艘集结了全9州之力制造的地底探测飞船。当时的人们为了创造它，整整花了100万年。相应的，一个名为补天的计划也应运而生，即是指远古先辈驾驶着女娲号深入地底，试图阻止大地板块移动的伟大探险。说到这儿，让我们简单了解一下板块运动的科学原理。地球表面上看似平稳不动，实则却在不断变化，我们称之为地壳运动或板块活动。然而随着地球深处高温岩浆的持续爆发，还伴有未知力量的干扰下，使得这种现象变得更加严重。所以关键之处就在于让地球内部这些滚烫的液体冷却下来。老班，别管什么神话了，如果那是真的，空气里的氧气可能真的是毒气。我要你帮我做个无氧实验。现在我们把时间拉回到2.36亿年前，共同见证先辈这历史性的一刻。屏幕上大家看到的裂缝就是当时地球的伤口，如今我们叫它马里亚纳海沟。而补天计划的目的就是从其中穿越，到达地底3000公里的指定地点。飞船平均每下潜1公里，岩浆温度提升30度，难度可想而知。终于，经过100万年的筹备，9成先民的牺牲，躁动的岩浆不再翻滚，他们成功了。真是太好了，我们得救了。《山海经》中女娲的结局大家都是知道的，现实的情况也没有任何改变。先民们以身化作5色神石，彻底成为了大地的一部分。如果回忆你我，又何必摘住我？为何也了么？彻底成为了大地。怎么会这样？好意确认沉睡，无人生还。妈妈，那艘飞船上的人真的全死掉了吗？爸爸能救他们的，对吧？这场持续100万年的大雨终于停了，但那个外来文明还在看着我们。小邓，一会儿需要连线2位粉丝解答一些问题，作为直播结尾的部分。通知邓长江准备，3、2、1。你好，请问你有什么问题？您好，主持人，请问真的存在外星生命吗？不仅有，而且就在我们身边。今天我们就用数学把它们找出来。大晚上的，什么事这么急啊？你先看看。今天德雷克方程，把它们找出来。有点东西啊。我们常说宇宙浩瀚无边，单说银河系，大约就有1000亿到4000亿颗恒星。我们取最小值1000亿颗恒星来算吧，其中每颗恒星附近平均至少有3颗行星围绕。像我们的太阳系可是有8个行星的，所以整个银河系至少有3000亿颗行星。下面再讲宜居条件，适合居住的地方需要合适的光照、水源等。这种条件大概占比1%到10%的样子。同样选择最小的比例1%，那么大约就有30亿颗星球。当然，即便达到了这样的环境标准，也并不代表一定会产生生命体。就像金星、地球还有木星，虽然都是潜在宜居区，却只有地球上发展出了生物群落，这种概率大约为5/1000。根据研究发现，如果某个种族进化到理解万物的程度，科技一定会有所突破。这个转化率超过90%，再乘以前面的结果，就能得出约有1350万个拥有高等科技水平的世界。考虑到我们的家园地球才仅仅诞生46亿年，如果其他星球拥有100亿年以上的历史的话，这里面至少10%的天体是有资格向外扩张的。也就意味着银河之内或许真的存在着多个星际文化，数量更是达到了135万种之多。好了，第1位观众的问题解答完毕，下面我们来连线第2位观众。段老师，
既然九州古文明高度发达，为什么会突然消失无踪了呢？其实先民还是留下了些隐晦的痕迹，例如这本《山海经》，它根本不是神话，而是一本幸存者的科学百科全书。现在我们来看先民的交通情况。根据《山海经·海外西经》记载，齐公国擅长制造飞行器，这几辆飞车就是利用气动原理的早期反重力载具。而这还只是冰山一角，接下来我们要聊的医学，才是真正触及了这个文明消失的禁忌。从书中吴起国的克隆术、人头兽身的移植术来看，当时的生物医学科技相当的发达，这也让他们发现了氧气有毒的秘密。所以在认识到了氧气的危害性之后，先民们进行了多种尝试，并最终研发出了一种治疗氧中毒的药品，即是传说中的长生不老丹，甚至寿命能达到1000年之久。长生药，这小伙子真的假的呀？现在我们结合书中来看，在名为轩辕之地的人们普遍长寿，寿命最长者能达到1000年之久，而他们就是服用了一种特殊的长生不死药。所以《山海经》作为远古文明的一部百科全书，是因为怕被外星人发现，才故意用神话包装起来的。这位观众，请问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什么了。好的，那么本次科普到此为止，我们下期见吧。欢迎大家收看晚间新闻，我是主持人李。这个家伙真讨厌。老板，这些事情已经摆在这儿了，我们得尽快立项深入研究啊！你先别急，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氧气就是炫在头上的一把剑了。不过，研究的方向吗？就从减少对氧气的依赖，尝试无氧呼吸这方面入手。还真是个体力活啊！恭喜宿主解锁空间实验室。这个实验室能不能解析氧气呢？管他呢，试试就知道了。反正又不是第一次死了。原来，只要地球上有人研究氧气，就可能会引起共振导致爆炸，真是了不起的手段啊！厉害啊！还得是系统出品，这实验室竟然能完美隔绝外星人的探查。近期有关氧气有毒的说法引发了大量关注，现我司已启动相关研究，请各位网民无需恐慌。喂，你好，是邓长江吗？我是京都重点项目研究所的孙志清。关于氧气项目的实验，我们想请你做技术顾问。我们孙教授，请立刻停止实验。只要在地球研究氧气，就会引发共振爆炸，那是外星人的陷阱。公告都发出去了，怎么可能说停就停？通知各单位，3天后实验开始。台长，今天邓长江的节目刚上会研究了一下，之后他的节目改为每周5晚上8点到11点，去安排吧。好的，台长。真的爆炸了，所有的研究成果全毁了，这是为什么啊？刚才邓长江跟我讲了此次爆炸的原因，是由月球潮汐作用导致的空气震动，并将空气中的易燃气体点燃引发的爆炸。所长，现场化验报告出来了。
研究所周围发现大量燃烧后的甲烷类、一氧化碳以及氮气的残留痕迹，事发时这些气体的浓度超过了正常值187倍。可在整个研究院周围10公里范围内都没有检出明显量的可燃气体。这技术也太逆天了！这就是什么？欢迎大家收看硬核科普。来了，爸爸妈妈快看！上一集我们谈到了女娲补天，先民们阻止了洪水灭世的阴谋。那么今天，我们就聊聊外星文明的第2次清洗——恐龙灭绝的真相。众所周知，3叠纪之后就是侏罗纪，在这个时期，恐龙成了地球霸主。可与此同时，还有另一个显著特点，那就是大量的小行星撞击地球，并且持续了几百万年的时间。其中最严重的一次发生在2.1亿年前，直接导致了恐龙等生物的大规模死亡。但为何会有如此多的小行星撞击地球呢？说到这儿，我们就要先还原一下陨石导致的影响。除了陨石坠落产生的力量、火灾、岩石碎片之外，最重要的是硫化物迅速扩散进入大气层，这样就形成了全球性的酸雨季冷冬。恐龙就是在如此恶劣的环境下灭绝的。而当时的先民们才刚挺过灭世洪水，又要面临着新的威胁，但他们没有放弃。这次的计划名为盘古开天。